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奇闻异事。今天的节目是寒山和尚被揭破真实身份，当众钻进石壁消失无踪。寒山子，唐朝人，但不知道他究竟是哪个地方的人，只知道他隐居在浙江天台县西边临江上游的始丰县西径70里，有一个名为寒岩的地方。认识他的人都称他贫子，他也喜欢装疯卖傻，常常语出惊人。寒山常到天台境内的国清寺和寺里食堂之事，识得和尚交情很紧密，识得常常收拾一些僧众吃剩的菜饭，放在巨竹结成的竹筒里面，等寒山来了，就让他带回寒岩食用。寒山来到国清寺时，有时会在廊下独自执竹，有时叫嚷着开别人玩笑，有时又自个儿望空谩骂。寺里僧众看到他都觉得很不耐烦，就拿杖棒赶他出去。他总是翻着身子，拍着手，哈哈大笑一番，这才漫步离去。寒山外表看起来就像一个叫花子，头上戴着桦树皮做成的帽子，身上仅以破衣遮体，脚下踩着一双木屐，面容枯瘦憔悴，但他神韵超脱，出语奇特，说出的话每每深含至理，只可惜人们都不肯用心体会。寒山的行为实在太豪放，时常在林间村野和放牛的孩子们狂歌大笑，不论别人顺他逆他，对他好或不好，他都悠然自得，薄不在意。如果不是同样知情知性的人，谁又能认识他的真面目？当时有一位官员闾丘应，出任台州刺史，赴任之前得到风干禅师指点，说寒山识的就是文殊、普贤两位菩萨的化身，因此到任之后，闾丘应就往国清寺拜访寒山、识得。寒山、识得二人因为风干饶舌，遂有成语风干饶舌，两人就一起离开国清寺，再也不曾回来。此后，闾丘应又亲自前往寒岩参叩，并送衣裳药物供养寒山。寒山看到他们过来，高声唱道：贼我，贼退！来人看到寒山缩身进入寒岩的石缝中，又从缝中传出声音，敬告你们诸位，各自努力，修行之事全在自己。石缝从此密合，人们再也没见到寒山的踪迹。闾丘应于是请国清寺的住持道窍法师帮忙，派人去寻找寒山生前的遗物，但只在林间找到他写在树叶上的诗节，还有很多写在村中人家的屋壁上，共得200多首。闾丘应将这些诗节汇编成集，传颂于世，裨益人心。寒山诗集至今尚存。闾丘应当时还写下赞颂，称道：菩萨顿寂，视同贫士，独居寒山，自乐其志，貌翠行枯，不求必止，出言成章，第十至理，凡人不测，谓为狂子。时来天台，入国清寺，徐步长廊，呵呵抚掌，或走或立，喃喃独语，时所厨中，残饭菜子，迎节悲哀，僧俗多垂，都不动摇，时入自持，作用自在，凡愚难执，即出一言，顿驱尘类，是故国清，图写仪轨，永结供养，长为弟子，西居寒山，时来资地，其手文书，寒山之事，南无普贤，时的定事，聊深赞叹，愿超生死。相关资料，寒山时的问对。寒山问识得曰：世间谤我、欺我、辱我、笑我、轻我、贱我、恶我、骗我，如何处之乎？识得答曰：只是忍他，让他，由他，避他，耐他，敬他，不要理他，再待几年你且看他。寒山又问：还有甚诀可以躲的？识得答曰：我曾看过弥勒菩萨节，你且听我念节曰：有人骂老拙，老拙只说好；有人打老拙，老拙自睡倒，剔唾在面上，随他自干了。
我也省气力，他也无烦恼。这样波罗蜜便是妙中宝。若知这消息，何愁到不了？人若心不弱，人平道不平。一心要修行，常在道中伴。世人爱荣华，我不争场面，名利总成空。贪心无足厌，金银积如山，难买无常现。古今多少人，那个活几千，这个逞英雄，那个做好汉。看看两发白，年年容颜变。日月像抛梭，光阴如射箭。不久病来侵，低头安嗟叹。自想年少时，不把修行办。得病想回头，阎王无转线。马上放下手，回头未为晚。也不论是非，也不把家办，也不争人我，也不做好汉。骂着也不绝，问着如哑汉。打着也不理，推着浑身转，也不怕人笑，也不做脸面。几年儿女债，抛开不再见。好个争名利，转眼荒郊半。我看世上人，都是精扯淡。劝君急回头，单把修行干。做个大丈夫，一刀截两断，跳出红火坑。做个清凉汉，悟得真常理。日月为邻伴。以上就是关于寒山和尚的神迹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了，没订阅的朋友请订阅啊，点赞订阅是对小编的最大支持，我们下次再见。